兄弟们，我是内华达老白，今天来参加老婆单位的团建，是个泳池吧。我们亨德森的银骑士队主场举行啊。他们公司的主旨就是上帝 family 还有工作，然后英恩奥派了三车过来，就是英恩奥的三车，买非常大的擎天柱。这边都是单位搞团建，帮你们拍一张。然后这是全美第二大的地产商啊。我是内华达老白，关注我，带你感受美国。全是人啊。然后呢有进步，人就好多。喝酒。这边就是房产经济大聚会，这边已经被他们公司包下来了，我怎么就搞点吃的，先搞点营养啊。大姐发了两张粮票就可以去领。拖车纺车，这后面是个货柜，然后它是一个比较完备的厨房，反正食材的储量非常多，一个冰箱。哇，开发了！我们看看英朗的餐车都有什么。这档子服务很好，今天有原味的薯片和那个的薯片。原味的薯片，然后一杯饮料，一个西斯伯。这边是房产经济大厅，这边就打方腾俊。这就是他们公司的团建包场。后面有 DJ， 马上应该要。有的观众说我在美国天天吃汉堡、薯条，是不是吃不起中餐？我先告诉大家，这就是美国的文化。你再有钱出来，也就是吃这些，没有人就是要摆谱什么的。这个活动真是太 amazing 了，我们无限期待。